们还没好好翻一翻那错过的纪念，那些迷惘路口有你陪我流泪的夏天。时光过客，还来不及去迎合，胸口的微热总是恨不得把你守护着。 You are my pretty sunshine， 没你的世界好好坏坏只是无谓空白。答应我，那天走失了人海，一定站在最显眼路牌等着我，一定回来。 You are the pretty sunshine of my life， 等着我，不要再离开。那个，我今天来是来送你礼物的。刚才在楼上办公室，你同事说你已经走了，我就到停车场来碰碰运气，结果你还真在这儿。这个呢，是我前两天到乡下采风，看见的一条手链，我觉得特别配你，送给你。你想追我？其实你也不用有太大压力。我就是，或许可以试试。我说，我可以试试跟你在一起。但是，如果我心里一直有别人，你会介意吗？啊，不介意不介意，完全不介意。我作为标准好男人，我有信心能让你忘了所有人，不是所有的男人眼里只有我。真的，那个，那我现在先送你回家，女朋友。啊，不用了，我自己开车回去就好，你也早点回去休息吧。哦。我们是不是都好久没有这么舒服的待着过了？不过我还是挺怀念大学时候的，那时候的日子过的，哎，就跟这酒似的，缤纷多彩。哎，可是那个时候我们每次夜谈会，你从来都不说话。那时候你跟蒋小燕话多。但是说着说着吧，你们就经常睡着了。我虽然不说话，但我每次都是最后一个睡。他们俩现在怎么样？不知道。我进了这行之后，好多人都不联系了。哎，不说了。那，这什么礼物呀？七色花，谢谢。
哎，对了，我跟你讲啊，你们杂志社那个小摄影师，那个陆远峰，他给何以梅买了一个，他要追何以梅。哇塞，他要是能追上何以梅，我就从这跳下去，真逗。嗯，你最近跟何以琛怎么样？哎呀，我真是奇怪，你怎么就变成今天这个样子了？你以前活泼可爱的赵默笙去哪儿了？我也不知道，他有时候会忽然找我，有时候又好久都不出现。我也不知道我们到底算是什么关系。你是真聪明呀，还是假聪明呀？何以琛是谁呀？万年高冷冰山男神。那他如果不想跟你和好的话，会跟你多费一句话吗？他想要重新跟我在一块吗？为什么呢？你管他为什么呢？这样，只要你心里还有他，你就答应呗，对不对？哎，你今天喝了这么多，现在胆子是不是特别大？现在就去，我支持你。那如果有一天，他会忽然要跟我说分手呢？我在美国的时候，经常梦见他。可是明明有很多甜美的回忆，而梦见最多的却是他要跟我说分手，要我永远都不要出现在他的生活里。于是我就滚啊滚啊滚啊，一直滚到了太平洋里面。哎，不对啊，是他跟你说的分手，为什么呀？不知道，尚梅，我真的不知道我到底该怎么办。我不知道他心里在想什么，可是我又舍不得拒绝。想起来，我好像钥匙落在杂志社，我还得过去拿一趟。谢了。说走就走啊！本来想悄悄走的。你要辞职啊？嗯。为什么呀？是因为前阵子的麻烦吗？可是以琛，何律师不是都已经帮你解决了吗？处理这种纠纷，一般时间都挺长的。对方又是不讲理的人，万一再来闹，那我就太对不起主编和同事们了。大家应该都会理解你的。不用说那么多了，我都明白。那祝你早日可以摆脱这些麻烦。谢谢你。哦，对了，小红她还在不停的相亲吗？没有了，他
他已经差不多快定下来了，是一个外科医生。那就好，他总算想开了。叫他不要记恨我，我也算是为自己做的付出了代价吧。你能不能帮我转告几句话给他？好。前一阵子他一直问我为什么这么狠心，明知道那个人在等我，我却不回到那个人身边。我不是不想回头，我一个离过婚的女人怎么回头，怎么配得上他？过去的美好就留在过去吧，不要再去破坏它，不然会发现彼此已经不是曾经那个人了。不是不想回头，我一个离过婚的女人怎么回头，怎么配得上你？过去的美好就留在过去，不要再去碰它，不然会发现彼此已经不是曾经那个人。这官司一定要继续打下去，我们才有胜算。何律师，嗯。小小的经纪人刚才来电话说他们已经收到赔偿款。好，我知道了。哎，还真被你给说中了啊！他们急于消除负面影响，200万的赔偿金，连讨价还价都没有就答应了。不过我们律所也没什么好处啊。哎，当时你收那么低的佣金，是不是因为他是赵默笙的同学？不然呢？你真是无耻的坦荡荡的啊！对不起，我晚上要去拍个外景。又怎么？前段时间不还高高兴兴的吗？怎么又这副死脸？我也想知道。二位，今天联合律所的人请吃饭，你们俩一定跟我一块儿去啊。我不去了，你们自便。我去趟法院。哎，不是，这怎么了？女朋友回来了，看得见吃不着，阴阳失调了。没准啊，就被你给说中了。不过我也阴阳失调了这么久，还照样风度翩翩的吗？哎，联合那边怎么回事？前段时间我们不是刚刚赢了他们，他们这么好请我们吃饭。不，生意归生意，交情归交情。前阵子不有一个案子，我帮了老李一个大忙吗？那你自己去就行，找我们干嘛呀？你不知道，联合刚刚来了一个女律师，就是上次跟你们为了法国公司打擂的徐颖，刚从企业跳槽的联合。哎，现在业内谁不知道啊？他最爱跟咱们何律师过不去了，联合的人可没安好心，谢我是一个原因，主要是想看好戏呢。好戏？何以琛都不去，看谁演戏啊？看那女人只演独角戏。你等着，等他从法院回来，我一定把他弄过去啊。都得去啊！我等你好消息。老袁啊，现如今四大律所，你们袁向和那可是一枝独秀啊。宏远这个案子要是赢了，你们的抽成怕不得有八位数了吧？
还没赢嘛。哎，不过要说黄金单身汉最多的，那绝对是我们袁向河了啊。从三个合伙人开始啊，个个都是单身，个个都是男神。你算了吧，老袁啊。要说何以琛跟向恒两个人是黄金单身汉，那我就认了。你这张老脸啊，可就不要再往上贴金了。就你说实话啊，就你说实话。我刚从国外回来，就听我身边的人不停地提起你。以琛，你这么快就功成名就了，恭喜啊。太客气了。这么多年你的个性一直都没变，怎么样，赚了品家那么大一笔钱，那个模特应该很高兴吧？徐律师，我想这次事件中肖晓是受害者，不管我们代表哪一方当事人，都不应该失去最基本的判断以及法律工作者的本心。我说有好戏看吗？我们何大律师真不愧对铁石心肠的称号。来来来，来吧，来，互惠互利，共赢。来来来，各位。抱歉，我出去一下。不是，怎么你去卫生间啊？冒出来啊，吓我一跳。原来真的在拍外景，我还以为你要……你在这等我，马上回来。这不那姑娘吗，向浩？我说怎么看着那么眼熟呢？啊？老袁，啊，你们何律师不是出了名的不近女色吗？这是怎么回事啊？是啊。原本以为何大律师是天性冷漠，搞了半天认真起来还挺激烈的，我可是甘拜下风啊。我告诉你，我跟他认识这么久，也就看见他唯独对这位这样。哎，老袁啊，这姑娘是谁呀？抱歉各位，我有点事先走了。哎，李川，这老李好不容易请吃饭，你走了可太扫兴了啊。你不如把陌生一起叫进来吗？我也好久没跟他吃饭了。陌生不是一回生二回熟嘛，介不介意多一个人？可以可以，没问题没问题。以琛，没必要把女朋友保护得这么好吧。我走不开，一起来。不好吧，几个同行没事，坐一会儿。这都是我的同行，张律师、周律师、李律师，我们事务所的管理合伙人老袁，向恒你知道吧？徐颖，我们的师姐，记得吗？你好，徐师姐，好久不见。哎，原来你们早就认识啊？当然了，陌生虽然跟我们不是同一个系的，但是在我们法律系可是大名鼎鼎哦。是我们何大才子的女朋友吗？无人不知。不是吧，我们何律师不是出了名的工作狂吗？居然大学还谈恋爱，又一次让人刮目相看的。陌生，当年我可是围观了你追求以琛的全过程啊，要不要满足一下大家的好奇心，谈谈你们的恋爱史？下属通知一下媒体吧。其实以琛他很好追的，你只要厚着脸皮死缠烂打，一哭二闹三上吊，然后他就举手投降了。
我一直以为作为一个女人应该矜持一点。当时没有想太多。不，我都忘了。一直没有机会问，今天可让我逮着机会了。当初是你抛弃了以琛去了美国，对不对？甩以琛，这从何说起？没有啊。不是，你是不是去了美国？你以前是不是他女朋友？不，这就对了，那就是你抛弃的他呀。哎，老袁，你不要喝酒吗？来，咱们一起那个敬家属一杯酒，好不好？来，为什么不说？说什么？他们似乎以为是我甩了你，可是明明不是这样的。你为什么不解释？怎么解释？连我自己都这么认为。我到现在还在怀疑，当年我的那些话，是不是正好给了你远走高飞的理由？你这是什么意思？要怎么告诉他？陆氏，是一个很优秀的青年，默笙非常喜欢你。如果你愿意和默笙一起去美国的话，所有的一切由我来负责，包括学校、签证、费用，这些都不用你担心。不用。我觉得你对我有一些偏见，我没有侮辱你的意思，而且我也觉得一个人出身贫寒并没有什么过错。希望你不要误解我的意思，我只是想用我的能力帮助你和陌生搭建一个非常美好的未来。恐怕我无福消受。为什么？我真的没想到陌生的父亲竟然会是你。我们认识吗？不，我不认识你，但是我认识你。父亲来找过，没想到，我也没想到，我的女朋友竟然是富家千金。我爸爸的事情，你应该都知道。是。爸爸他跟你说了什么？一个靠打工和奖学金过日子的穷学生，你觉得他会说什么？
你赶紧告诉我，这你男朋友是哪里人呢？啊，是学什么专业的？啊，在家里是干什么的？你快来告诉我。爸，说娘，你怎么跑那么远呀？反正呢，就是很好的那种嘛。啊，我可嘱咐你啊，你可千万别跟他说我爸是谁。爸，你说做人要诚实，这是你教我的呀。不过谁谈恋爱谈爸爸呀？你也太自恋了呀！爸爸难道说了很过分的话，让以琛和我分手？所以以琛才会……对不起。你说这个对不起是为谁说？为了你自己还是你父亲？如果是代表你父亲说，那大可不必。我当时什么都不知道。那你为什么不来问我？你连问都没问就判了我死刑。赵默笙，你猜我这几年有多恨你？我现在只想知道，如果当时你知道这一切，你还会不会走？那我这得去多久啊？哎呀，我已经跟学校打过招呼了，你就放心去玩啊！这些事儿你不要考虑，爸爸都给你安排好了。这是你父亲的遗嘱。那个时候，恐怕我不想去，爸爸也会把我押上飞机。对不起。那现在呢？什么现在？你现在要不要回到我身边？我不打算在这方面浪费太多时间，也没有兴趣重新认识一个人，经营一段感情，所以你最适合。他想要重新跟我在一块吗？为什么呢？你管他为什么呢？这样，只要你心里还有他，你就答应呗，对不对？那如果有一天他又忽然要跟我说分手，所以重新在一起是因为认识，因为合适，因为没有时间。可是以琛，你真的认识眼前的这个赵默笙吗？对不起。你不用这么快回答我，你可以……我结过婚了。我结婚了，3年前，在美国。Thank you.
看你这孩子，病了也不知道跟我说一声。来，把药吃了。谢谢娟姐。谢什么呀？你这孩子就是没什么生活经验。你说一个人在美国什么最重要？当然先是温饱最重要了。你把钱都捐了出去，自己连看病的钱都没有，真是傻。以后啊，还有你吃苦的时候。你怎么知道的？我看见汇款单了，数字大的吓死人。我就是不想用我爸拿命换来的钱，而且那些钱的来源……算了，这个我就不说了。那你为什么要把剩下的那几百美金也捐出去了呢？还捐给报纸上求助的留学生？你看，你都不认识他，只知道他叫定辉，什么都不知道。万一他要是个骗子呢？不会的，娟姐，他也是我们昌华的学生。就因为是你们的校友？不是，他让我想起了我以前的男朋友，都是一样很优秀很厉害的人。万一他以后也遇到这种困难怎么办？男朋友？好想知道他现在过得怎么样。他应该不会想我吧？一梅，张默生走了，你知道吗？他走了。啊，突然走的，谁也没告诉。他去哪儿了？听说是去美国读书了，连以琛也不知道。他没有告诉以琛，为什么？谁知道呢？他本人都没回来，以琛以为他出了什么事儿，疯的似的找了他好几天。最后实在没办法，就在他宿舍楼下守着。结果过了几天，人家家里直接来人，把所有行李都搬走了，说已经办好退学手续了。要去美国读书，估计再也不回来了。怎么那么突然啊？谁也没想到。本来以为挺单纯的女孩，没想到那么绝情。一梅，你没事儿就帮着劝劝你哥，为这种女孩不值得。真的，没错呀，什么人呢啊？当初啊，追的时候以为多喜欢呢。现在倒好，甩人甩的倒痛快。他为什么会走得这么干脆？是像他们说的那样，为了出国不告而别，还是因为我说的话？他有没有跟以琛提起过我说的话？如果真说了，以琛会怎么想？哎，以琛回来了。我。陌生的借书证在你那儿吧？什么？上次帮你借的那本《银行货币学》是用他的借的，借书证应该随手就塞在里面了。哦，我知道他走了，这些是用他的借书证借的书。你是要帮我还书吗？还是我自己还？眺望最后这支舞，当每一天不能结束，我爱着你多辛苦。陌
生的问句总是来不及代替我的不安着急，这一场游戏没有人犹豫，剩我绰绰有余。等到最后一眼，最后一遍，最后一天，最后一点滴滴答答消失的时间，最后这场爱情难逃浩劫，倒数幻灭，这咸咸的告别沿海岸线终结，这咸咸的告别沿海岸线终结。What's to the special?Chicken is very good. Chicken? No, chicken. We don't like very much chicken. Would you please recommend me something else? Here's somebody speak English. Somebody speak English. I want to see your manager. Your manager. Your boss. Boss. Huh? 来我来。Sorry.What's kind for you? We don't want to eat chicken, and she don't understand. So, would you please recommend me something else? 对不起，老板，我刚才就是紧张。那个，其实我已经把菜单都背会了，那就一紧张都忘了。那个，下次一定不会这样了。是下次，还有下次？我跟你说，我就看你是留学生可怜，我才收留你，你知道吗？你啊，你说你够笨的，来这么长时间，你英文这么差，你的菜单你都点不来你。啊，你拿我这当学校当练习来了，真是。怎么着，你要留下来也可以，后厨洗碗去，愿意就愿意，不愿意走人。可以可以，那个老板不好意思啊，给你添麻烦了。饭菜里了。随着微风住进了美梦，你笑着躲在我心中，不要烟火，不要星光，只要问问内心想法，在我的世界可有个角落是你不曾懂的远方，也许我是一道微光，能让你拥有灿烂的锋芒，在寂寞的时候在国内过得挺好的，一年七八万薪水，怎么活怎么自在。后来就死活想要出来，结果丈夫跟人为了绿卡跑了。
我也没办法，因为没脸回去，就随便嫁了个男人。我受苦没关系，就是苦了小佳，我对不起他。娟姐，报警吧。报警？我可丢不起这个脸，就这么熬着吧。哎，你的手怎么了？是不是刚才酒瓶子滑到的？没事，没事的。你说我们也真是的，命都太苦了。看你的样子就知道你原先日子过得不错，现在一个人在美国，连吃饭都成问题。我也帮不了你。放心吧，一切都会好起来的。对了，我给你带了鸡翅。给。饺子都像模像样啊，还记得你第一次包的饺子，简直四不像。我们南方过年的时候啊，都不吃饺子。嗯，不吃饺子，那能叫过年吗？但是我们的餐桌上呢，都少不了年糕、汤圆，还有鱼。哦，行啊，那明年啊，就用你们南方人的过法。那太麻烦了。哎，够了够了，下锅。够了。嗯哎，我说普通话，普通话请问八吗？哦，也是八。普通话请问八，看八了。普通话请问八，普通话。又在想你男朋友啊？轻轻放开了手，低头沉默，安静的嘶吼。分开不过是眼泪暂时停留在我的眼眸。从今后你的难过不再有我，是否忘记我？再一万次你回过头，你会发现还有我。陌生的玩具总是来不及代替我的不安着急，这一场游戏没有人犹豫，伤我绰绰有余。等待最后一眼，最后一遍，最后一天，最后一点，滴滴答答消失的时间。最后这场爱情难逃浩劫，倒数幻灭，这咸咸的告别。
沿海岸线终结。这场爱情难逃浩劫，倒数幻灭，这咸咸的告别，沿海岸线终结，这咸咸的告别，沿海岸线终结。